要带您来关键是政治焦点了。说到时代力量，近来这党内的风暴未歇，想到昨天又传出了震撼弹。要带您来看到这一位呢，是高雄市议员黄杰，他和他的妹妹黄蓉，主要就是因为黄蓉呢，日前他怀疑自己被当成时代力量人头党员。昨天黄杰他先是出面来批评党中央，影响了选举公信力。现任党中央干部随后已经有公开道歉了，还说要全力挽留。但是黄杰昨天晚间还是在脸书放上签字文，他宣布自己要退党，而一旦黄杰真的退党的话，他恐怕也将成为时代力量第八个退党的公职。现在就有人点名了，说云林县议员廖玉贤恐怕会是下一个退党的人。但是对此呢，廖玉贤他说他尊重黄杰的决定，他自己呢是绝对不会退党的。那么事实上，自从日前时代力量爆发了这个录音档外泄事件之后，引发的党内风暴可以说是越演越烈了。现在党团总召邱显智就说了，他已经搜集了所有证据，向警方来报案。他决定要正面来对决躲在暗处的邪魔歪道。退党的念头应该是在，上一次永明发生社摊风暴的时候，那时候我觉得说党内处理的机制非常有问题。早在前党主席徐永明涉嫌贪污案，高雄市议员黄杰就萌生退党念头，但真正压倒他的最后一根稻草是这一次时代力量决策委员的选举。跟谁好就可以优先处理，然后不用再设其他的门槛来让大家入党，甚至质疑我妹就是人头党员。黄杰相当感慨，妹妹脸书发文，网络入党时代力量也显示确定党员资格，结果要登入投票却还不是党员，更神秘的居然投过了票。他抱怨原来支持姐姐这么难，不止妹妹，黄杰的亲友一样也被拒绝入党。昨天党中央有开了一个记者会说，我妹是因为就是跟其他几位亲友一起共用信用卡，那张就是我的信用卡，就是我缴的。那请问，我帮我的亲友先刷信用卡，到底有什么问题？黄杰质疑党中央荒谬用刷卡的经验法则判定谁可以入党，没遵照入党规则办理，时代力量被少数人把持，让他感到失望，决定退党。另一位党员王婉玉则在脸书上抛出与黄杰合照，给予祝福，还抛文：纵然风雨飘摇，他没想过放弃。在立法院的工作，我再次更加的认识，也更加的深信时代力量有它存在的必要性。传出黄杰要退党，时代力量发表声明，将全力沟通挽留黄杰，平息退党风波下可能再被丢出的震撼弹。记者陈立国、许琼文高雄报道。